这一期我们来听一下这台本田雅阁发动机启动后它的声音，有一个异响，看大家能不能够听出来是哪里的问题。刚才我们可以听到是这个叽叽叽叽叽这样的声音，这个就是皮带声音。然后我们有开空调的时候，声音稍微小一点，把这个冷空调开起来之后，声音就更明显了。因为开启冷空调之后，这个压缩机要跟着转动，然后这增加它的负荷，所以响声会更大。像这种现象主要是因为皮带打滑，也就是粘紧力度不够。现在我只要稍微加一点油门，这个响声就会立马消失。像这个皮带打滑一般有两种原因，第一种原因是因为这个皮带年数太久了，由于老化导致没以前那么紧了。第二种原因是皮带粘紧轮的问题，也就是粘紧力度不够了。然后皮带粘紧轮又分为两种，一种是手动可以调节的，另外一种是自动调节的。如果是手动调节的，我们可以自己调一下，把皮带调紧一点。如果是自动调节的，那么我们就只能更换皮带或者更换粘紧轮了。如果是皮带老化，我们就更换皮带；如果是粘紧轮不行了，张力不够，我们就要更换粘紧轮。现在这台本田雅阁它就是自动调节的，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发动机整个外面这些轮子都是靠一根皮带带动的，然后粘紧轮也只有一个，就是这个是粘紧轮。这个粘紧轮是自动调节的，不能够手动调的。现在我们就来搬动一下这个粘紧轮，看一下。可以听到也是发卡了。我搬这个粘紧轮就会有听到发卡的声音，说明这个里面的弹簧不行了。像我这样搬，就是松动这根皮带，看到没有？这根皮带就松掉了。粘紧轮里面是个弹簧的，然后自动来粘紧的。正常的话，我们搬动这个粘紧轮，然后松掉，它来回都是很灵活的。但是现在我搬的话很吃力，然后有些发卡，然后我松掉，它也不灵活，也是发卡，说明里面这个弹簧不行了，或者就是说里面生锈了。现在我们在粘紧轮这里喷一下这个润滑剂，让这个润滑剂渗透到里面去，看一下会不会灵活一些。现在我们就可以看出来灵活多了。现在我们再次启动一下发动机，看一下这个声音会不会有改善。现在我们可以听到，不管是开空调还是关空调，这个皮带异响都已经消失了。主要是因为打了油之后，这个粘紧轮现在就是活动自如，粘紧力度它就更加到位，然后皮带粘得更紧，所以这个异响消失了。像这种打油的方法只是暂时缓解一下，想要彻底解决，我们就必须更换粘紧轮。如果大家想看更多关于汽车疑难杂症，可以关注我的微信公众号小熊说车，
以后我会发布更多解决视频。